朋友们，大家好，今天我们来维修一台威力的5公斤的全自动洗衣机，就是这一台。它的故障现象是洗不了衣服，然后呢，脱水的时候还有点噪音。我们一个一个问题解决吧。我们来先试一下能够正常开机的，我们选择到单独脱水吧，按启动。脱水的时候啊，他说有点噪音，我们等他打开这个排水电机的时候啊，听到没有？应该是有点东西掉到里面去了。盖上盖，它也脱不了水，但是能够正常排水。电机在转，但是波轮不转。我们用手拨这个波轮啊，看到没有？一拨它就转了。这种故障现象估计是皮带掉了。那如果是皮带不掉的话，下面是有阻力的。你这样拨的不是那么快的。下面我们就把它翻转过来，看一下是不是皮带断了。哎呀！果然啊，皮带都没有了。我们先换一条皮带上去给它，然后呢，再解决上一个问题，就是说脱水有点噪音，看一下底下它是有什么东西，或者是有什么异物。先给它换一条皮带，换皮带很简单的，我就不拍给大家看了。换皮带很简单的，从里面挑一台差不多的皮带，然后呢换上去。如果这个皮带啊，你那个有点宽了，你就调这旁边，它旁边有一个螺母的，看到没有？这个地方，然后呢，再有这两边，它都有一个可以调的，可以调节这个皮带的松紧的，这样就可以了。现在我们就解决下一个问题，我们去脱水看一下，它有那个噪音，看一下里面到底掉了什么东西进去。他说脱水有噪音，下面我们来试一下它脱水到底有什么噪音，我们来听一下。有点震动，这个洗衣机它里面有一点点噪音，但是不是很大，还有一点震动，看到没？一颤一颤的。这要打开这个上盖，再把这一层的盖子打开，可以看到底下，看到里面掉了什么异物进去。如果是拿不出来的话，要把这个波轮卸了之后，再把这个内筒给它拿出来，才能把那个异物拿出来。下面我们就把它上盖打开，看一下里面到底是掉了什么东西进去。这个上盖我已经打开了，然后呢，这个边框也打开了，看到异响了。已经看到了，你看到没有？就这一条东西，就是这刮到这里，然后有声音，把它处理就可以了。好了，本次视频就跟大家分享到这里，感谢各位网友的观看。喜欢观看我视频的朋友，给我点点关注、点赞、转发，谢谢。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